烦死了！怎么了？我说真的好。之前发的视频不是下架就黄标，这还咋做嘛？你看看啥原因嘛？说是版权原因，可是我都删改了好几次了，可还是版权原因呢。你有没有考虑过，有可能是音乐或者音效涉及版权了？你这音乐哪儿找的？就网上找的呀，我之前一直都在网上找的呀。主要现在大家这个版权意识越来越强了，你要是不怕你钱包损失的话，那你就用这些没授权的素材了。相信很多小伙伴都遇到过类似的情况，免费的音乐音效很多，但是想要既能商用，资源量又够大，详细分类的资源呢就不好找了。所以今天这期节目由我给大家分享一个做自媒体小伙伴的资源网站，让您再也不用担心版权问题或者找不到你想要的音乐了。就是这个啦 ，Playlist。当然了，这是一个收费网站，但是我们的频道一直秉承高性价比的原则，所以呢，价格方面比爱什么骑什么便宜多了。那么接下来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吧。作为新时代的敞亮人，咱们话不多说，直接上操作。这边可以看到有音乐、音效、视频、语音4个板块。那我们先来看一下音乐。单击音乐之后，左边会出现一个菜单，我们可以根据场景、情绪、风格、配器来组合不同的标签进行音乐筛选。需要试听的时候，单击音乐的图标就可以了。来试听一下吧。那当我们听完觉得这个背景音乐不错的话，我们直接点击下载就可以收入囊中了。接下来是音效，这个就相对比较简单了，在搜索栏中输入我们需要的场景，就会出现对应的音效，直接用就成了。敲黑板，重点来了，视频都说巧妇难为无米之炊，可一直吃米饭也得腻呀，这不就得换个花样。就像创作视频流水账，看多了都会腻，这时可以就得加点素材丰富一下。可有些素材自己拍起来确实麻烦，这里就刚弥补3种类型，每个都有290页供你选择，选妃大会都没有这个规模。最后是 AI 语音，它就是一个将文字转录成人工音频的功能。这个功能对我来说就不咋需要了，毕竟咱是靠嘴吃饭的嘛，需要用的朋友也很方便。在这里输入你要转录的文字，右边有这10种声音供你选择，可以逐个试音。Playlist 视频创作者素材平台。视频创作者素材 Playlist 视频创作者素材平台。接下来说说大家最关心的价格，看这里，月会员这里是29.9块，总共可以下载99次，每天下载10次，平均下来次个仅只要3毛钱。朋友们，你们说说，现在3毛钱能干嘛？一包辣条都5毛呢，这个羊毛你确定不来薅一把？说到这，相信大部分朋友都已经很心动了。再给你们一剂强心针，正版授权，成年人要靠事实说话。上授权书，注册 Playlist 会员之后，在我的会员里签署订阅服务协议，再到授权下载中心去下载素材授权书，这样一份热气腾腾的授权书就到手了。最后呢，看到这里的小伙伴，大家觉得有需要的话，也可以使用郑老师提供的优惠码，购买会员的时候还有优惠哦。大家快试试吧！记得订阅、点赞、转发我们的频道，并打开小铃铛，我们会给大家奉献更好的节目。那么今天这期视频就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期再见。